今天俺这边正好有会，媳妇怀孕24周了，我正好上集去给她买点羊肉，咱做个羊汤吃。有大。你那有羊肉吗？有。羊肉给我拿点。这羊肉。这羊肉多少钱一斤呢？38。啊？38。这不都是骨头吗？这没有骨头。没有骨头，都是肉提拔了，骨头提拔了，对。85。呀！欢迎，热烈欢迎！出来迎接我了吗？今天？啊。啊。路上冷不冷呀？冷得很，几个人多得很，会上。我本来想买羊排的，没有了。来，买了羊肉。羊肉也可以。刚买了2斤多羊肉，85块钱。就这2斤多。他1斤35，你想想啊。1斤35，2斤。1斤38。哦。1斤38，2斤正好。是不是羊排更贵呀？羊排35，这羊肉的话38。那还是吃羊肉吧。还是纯肉。这纯肉。是的呀，没有骨头。我想给它切切。这个会上我看人家给他杀牛了，下回咱买牛肉吃。好。他杀的是个大活牛，给他做个牛肉火锅。人多了很。牛肉火锅。可以做那种牛腩啥的。哎，可以。我感觉好久都没有赶会了，年前的会可热闹。下回带你去玩玩。乖，今年的牛羊肉都不贵。那牛肉，哎呦，那个活牛，都是人给那围着的。都等着买牛肉的，他的红肺他都杀了。羊肉切好，咱给它弄点水，然后葱姜放里头，料酒盐，羊肉搁里边泡个半个小时。有请那老演员出场。现在去后院弄点柴火。啥家庭啊？香菜随便吃。奶奶，你烧锅吧。凉水下锅，给它焯焯水。咱这个沫子一定给它打干净，要不然它腥还散去。再2片姜。羊肉倒里头，盖上盖儿，先给它煮个40分钟。咱趁这个时间泡点红薯粉条。你看这白菜吃了就冒个芯儿了，这样好吃。是嘞。切点白菜，冬天多吃点白菜，还便宜，还好吃。现在煮了40分钟了。你别说，这汤还挺白的，煮嘞啊！把粉条放这，把白菜放这，再煮个20分钟。来点盐，最后一步来点香菜，这香菜太多了有点。爸爸，哎，来了。太满足了，感觉这一口下去，这一碗全是肉了。这要是搁外面买的话，这一碗估计得40-50，咱光成本都30了，85 3碗，1碗合到30块钱了。对。绝了。好吃的很。